酒精的，酒精的啊！叔叔阿哥姐们，你们就拍那个大锅酒精的。喜欢吃的叔叔阿哥姐们，你们赶紧去拍啊，特别好吃，支持一下小姑娘，谢谢谢谢叔叔阿哥姐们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叔叔阿哥姐们。阿姨慢慢来，我们支持你。有人买吗？有人买的叔叔阿哥姐们，有人买的啊。拍回来都是坏的，可能我们没有啊。那个。我们那个是生的，知道吧，叔叔阿哥姐们。再就是，你们看吧，有些黑粉他就来了，知道吗，叔叔阿哥姐们？有些黑粉他就来了，知道吧？我在想那些黑粉，他真的，你一天到晚的在别人直播间里面巴拉巴拉的说，我就真的服了啊！脸皮是真的厚，知道吧？有些人知道吗，叔叔阿哥姐们？看到没有，叔叔阿哥姐们？看到没果肉？看到没有，叔叔阿哥姐们？看到没，叔叔阿哥姐们？你们喜欢吃的，家人们，你们都去拍啊！看到没有，我手上全部都是那个汁水，特别新鲜，特别好吃。喜欢吃的家人们，你们就去拍啊！没吃过的家人们，你们就去拍。家人们，你们没吃过的叔叔阿哥姐们，你们就去拍啊！家人们。然后你们看一下啊，叔叔阿哥姐们。大家买人品不是买芒果，很抱歉啊，我们的叔叔阿姨他买的是我们芒果，因为他们知道我是什么样的人，因为你现实中没有见到过我，所以你就会认为我是怎么样的人，如果你见到我，你就不会这么想的，知道吗，叔叔阿哥姐们？对，很好吃，你们喜欢吃的叔叔阿哥姐们，你们都去拍啊，管理员没事啊，家人们不用踢出去啊，来让他在直播间里面尝，我们知道吗，叔叔阿哥姐们，让他看看我们家的芒果，多少人吃过我们家的芒果，对不对，叔叔阿哥姐们都清清楚楚的是吧，你们说是不是，叔叔阿哥姐们？他有些人就是羡慕嫉妒恨，知道吗，一天到晚在你直播间里面，知道吗，芒果好吃，对，芒果很好吃的，特别甜，叔叔阿哥姐们，喜欢吃的话，叔叔阿哥姐们，你们都去拍一单。我现在吃的是中国，家人们。看到没有，叔叔阿哥姐们，它大果就这么大，看到没有，叔叔阿哥姐们，你们收到的跟这个一模一样，知道吧？对，刚才有一个人来看了一下，但是他又走了。对，很好吃，很甜，都一样的，叔叔阿哥姐们，你们喜欢吃的话，家人们你们都去拍啊，都去拍就行了啊，家人们喜欢吃的话你们就去拍就行，看到没有，叔叔阿哥姐们，你们收到的大果酒精啊，家人们很大的，看到没有，然后你们到手之后呢，叔叔阿哥姐们要捂，就是如果还没有熟的话，你就拿个袋子，然后捂一两天，它就能吃了，它就熟得很快，也可以买点苹果来跟他一起捂着，然后拴着，然后就熟的特别快啊，家人们，看到没有？非常好吃，非常的甜，知道吗，叔叔阿哥姐们？真的很甜很甜。你们喜欢吃的话，叔叔阿哥姐们，大果好大，一个人都吃不完，但是有些人他能吃得完，知道吧？再次采购，非常好吃。对呀，真的很好吃的，叔叔阿哥姐们，真的特别好吃的，你们放心，家人们，在我们直播间买的东西都是货真价实，知道吧，货真价实，知道吗，叔叔阿哥姐们，
什么我不会切呀，家人们，但是真的太好吃了。看到没，皮薄肉厚，真的特别好吃，叔叔阿哥姐们。因为我在这里不好切，知道吧，我在外面真的不好切，然后就那个啥，知道吗，叔叔阿哥姐们。反正啊，家人们，你们想吃什么你们就去拍什么，左下方什么都有啊，家人们，什么都有，有梨子也有猕猴桃啊，家人们，有那个柠檬，知道吧，啥都有啊，家人们，你们想吃的话，叔叔阿哥姐们什么都有啊，喜欢吃什么家人们你们都去拍。我的天哪，特别好吃，叔叔爱个人啊。上次买的很甜，都吃完了，今天又拍一单，谢谢啊。喜欢吃的可以回购的，家人们，喜欢吃的话你们可以回购的，看到没有，叔叔爱个人们，真的是皮薄肉厚，看到没，叔叔爱个人们。真的是皮薄肉厚，然后家人们，你们喜欢吃什么？左下方右下方那个小黄车里面啥都有啊，家人们。看到没有？一口下去真的很满足，知道吧，叔叔阿哥姐们？一口下去真的特别满足，你们喜欢吃的话，家人们，你们又去。就去右下方这里啊，家人们，家人们，没给艾莫分享直播间的话，给艾莫分享一下直播间啊，谢谢大家了啊。谢谢大家，谢谢所有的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啊，你是个吃货，我是来给叔叔阿姨哥姐们展示的，真的很好吃。真的，这个芒果真的特别甜。真的特别甜，特别好吃，知道吧。看到没有，我叔叔阿哥姐们，我剥了这个皮，看到没有，皮薄肉厚，知道吧，叔叔阿哥姐们，汁水特别多，你们没给 M 点关注的给 M 点点关注啊，没有，真的特别好吃的。欢迎美艳艳啊，欢迎美艳阿姨，欢迎，欢迎所有的叔叔阿姨哥哥姐们，欢迎所有的叔叔阿姨哥姐们啊。阿英加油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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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手上全部都是那个芒果，因为那个真的太好吃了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老多的叔叔阿姨都回购，知道吧，他们都说特别好吃。太埋汰了，叔叔阿哥姐们，我又当那个没有水。你们没给 M 点关注的叔叔阿哥姐们，赶紧点关注，加油，谢谢谢谢谢谢，我会的啊，我会的，我会加油的，我会。
我会加油的，叔叔阿哥姐妹，你们放心啊。现在这个点呢，反正就是路人也越来越少了，家人们，路人也越来越少了，知道吧？路人也越来越少了。你们没给阿木点关注的家人们，你们给阿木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啊！感谢所有的叔叔阿姨、哥哥姐姐们，喜欢吃什么就去右下方啊，家人们，你们就去右下方拍啊，家人们。我的腿特别的麻，知道吧？我得站起来一下子，知道吧，叔叔阿姨、哥哥姐姐们。我得站起来一下子，不然真的我的腿真不行了。卖了多少了？还没有卖多少，还没有卖多少，家人们，还没有卖多少，都没有卖出去，家人们，我都还没有卖出去，知道吧？但是没关系，叔叔阿哥姐们，我会加油的，我会加油的，好不好？叔叔阿哥姐们，就在公司直播卖货，现在生意不好做。哦，我的腿，家人们，我的腿麻了。啊，我的腿。因为我坐在这里好久了，所以我的腿就特别的不舒服。加油，谢谢谢谢，我会加油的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感谢每一个支持阿姨莫的所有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对阿姨莫的支持，我会加油的。安全啊，家人们，安全的，挺安全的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你们放心，阿姨莫很安全啊，你们不用担心我，家人们，我很安全啊，我很安全，只是我现在腿，我的腿就是坐了。在这里坐好久了，我在这里坐好久了，我的腿就特别的、特别的不舒服，知道吧？就像抽筋一样的。然后我就先下车了，因为直播间的所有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也没有那个啥了，折叠的凳子买一个是吗？哎呀，没事没事，就这样子坐着也挺好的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就这样子坐着没关系啊，不影响不影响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慢慢来，家人们，慢慢来，等我的业绩起来了，我再奖励一个自己折叠板凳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等我那个，等阿姨莫那个业绩做起来了，上线卖多好。没有，我现在叔叔阿哥姐们，我现在这样子播，我也卖不出多少，知道吗，家人们？所以我得出来做兼职，我得出来那个啥，知道吗？我得出来加油，知道吧？我得做业绩，知道吧？然后给自己，就是给自己一个好的成绩嘛，然后。奖励一个自己的那个，奖励一个自己一个板凳。你在高铁站旁边卖，可能人多一点。哎，其实也没有，叔叔阿哥姐们，有些人就会，哎呀，反正没事，慢慢来，家人们，我会加油。我会加油的，家人们，你们放放心心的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阿姨莫会加油的，行不行？来公屏上打出一波加油两个字，好不好？叔叔阿哥姐们，在公屏上打出一波加油两个字。阿姨莫，你真棒，谢谢谢谢谢谢啊，谢谢谢谢所有的叔叔阿姨哥哥姐们。早上起来买人多一点，对，明天就早早的起来出来摆摊。你们觉得可行啊，叔叔阿哥姐们，你们觉得可以吗？明天我就早早的起来，然后摆摊，但是我又怕影响工作。因为现在很晚了，知道吧，叔叔阿哥姐们，因为现在真的很晚了，知道吧？
慢慢来，说出来个就对，你们说的，你们说的对，慢慢来，坚持就是胜利，辛苦一些，对呀，辛苦一些没关系的，说出来个姐们。因为现在这个点嘛，没有什么人了，知道吗？说出来个姐们，支持阿一莫，谢谢啊。你们支持我的话，给我点点关注啊，叔叔阿姐们，给爱莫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了，谢谢大家了，谢谢所有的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，感谢你们对阿姨莫的支持，行不？谢谢你们对阿姨莫的支持啊，家人们。支持你，谢谢你们没加粉丝灯牌的家人们，给爱莫点个粉丝灯牌。谢谢谢谢，没加粉丝灯牌的家人们，有些叔叔阿姨粉丝灯牌已经熄灭了，你们就给爱莫点个粉丝灯牌啊！早上在菜市场卖可能要好一些，是吗，家人们？感觉也没啥人买我的东西，知道吧？但是我还是会坚持下去。感觉都没有啥人来那个啥了，刚出摊吗？好久了，家人们，挺久的了，挺久的了，家人们，有一个小时是应该有了吧？我感觉，还是说还没有啊？一个小时好像还没有，但是挺久的，我在这里播挺久的了。我都在这里播，但是也没有人买，知道吧？叔叔爱个节目，我都不，哎，加油！我相信我自己，好吧？一单都没有买，对，还没有买。有些叔叔阿姨是刚才我一开播你们就知道的嘛，啊，其实我都来好久了，知道吧？因为很多人就会觉得我是来搞笑的，知道吧？现在很多很多的叔叔阿姨都在看我笑话，不过没关系，我就好好的做我自己的事情就行了，对吧？我相信我肯定会好起来的，家人们，会好起来的。我就以前就是反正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是我就一直说会好起来的，会好起来的。支持你一单上车是吗？好的，叔叔爱个姐们，给你们上车。来啊，这个芒果，叔叔爱个姐们，喜欢吃的家人们你们就去拍啊，你们喜欢吃的你们就去拍啊，叔叔爱个姐们，喜欢吃芒果的你们就去拍，特别好吃的芒果，值得你们拥有啊，家人们，值得你们拥有。你们没有吃过的家人们，你们没有吃过的你们就去拍三斤或者是五斤，吃过的你们就去拍九斤，因为它是正儿八经的好东西，它是真的，价格也实惠，然后就是价格实惠，知道吧？然后也好吃，特别甜，果肉啊，叔叔爱哥姐们，果肉也是特别多的，皮薄肉厚，知道吧？大果就是这么大，看到没有，叔叔爱哥姐们，很大很大，知道吧，家人们，很大，大果就是这样，看到没有，叔叔阿哥姐们，看到我手上没有，大果就是这样子的，特别大啊，叔叔阿哥姐们，喜欢吃的家人们你们就去拍啊，想吃的话你们就去拍啊，叔叔阿哥姐们，想吃芒果的你们就去，赶紧去小黄车里面去拍啊，赶紧的啊，叔叔阿哥姐们。因为这个芒果好多的叔叔阿姨都吃过，知道吧？已拍，谢谢谢谢用户518阿姨啊，谢谢，感谢你对爱莫的支持啊，谢谢你对爱莫的支持啊，你们没去拍的叔叔阿姨姐们都去拍啊，大果是这样子的，酒精
九斤好像是29.9块，20多块钱的，是吧？没有，真的很好吃，叔叔爱个真的。没吃过的可以真的拍一单，知道吧？尝一尝。没吃过的你们就去拍个3斤尝一尝，如果不好吃咱就不回购，知道吧？可也可以退回来，如果好吃咱就可以再来回购，知道吗？叔叔爱个真的。阿英加油，谢谢，我会加油的，叔叔爱个真的，放放心心的，阿英莫会加油的啊。你们喜欢吃的叔叔爱个真的都去拍就行了啊，不想不喜欢吃过敏的咱们就理性消费，知道吗？叔叔阿哥怎么不要去拍啊，你们不喜欢吃不要去拍，不要为了支持我一单你们就去，不要为了支持我一单不喜欢吃你们也要拍，不要这样子啊，叔叔阿哥姐们不要这样啊，家人们。来吧家人们去拍吧啊，叔叔阿哥姐们，我也不想多说什么了啊，叔叔爱个姐们，马上一幕也要下播了，知道吗？我得去找一个有人的地方去，我得去找一个有人的地方去才行了，知道吗？因为这里好像没有什么人了，叔叔爱个姐们，好像没有人什么人了，知道吗？家人们，喜欢吃的话你们就去拍啊，叔叔爱个姐们，因为这里好像没有什么人了，所以我得要去。找一个有人的地方去拍，知道吗？叔叔阿哥姐们，去卖，去摆摊，知道吗？因为现在这边我这边就是没有什么人了，虽然开车的人很多，但是他们不会停下来，知道吗？所以我得去找一个有人的地方去拍啊，家人们，就是这样子啊，叔叔阿哥姐们，我就先下播了，拜拜，叔叔阿哥姐们，我去找一个有人的地方去卖啊，家人们。因为现在这里没有啥人了，所以我得那个啥，拍了一单，谢谢啊，谢谢，感谢支持啊，叔叔爱个姐们，感谢你们对M的支持啊，家人们，我去找一个有人的地方去拍啊，家人们，喜欢吃的叔叔爱个姐们，赶紧去拍啊，没拍到的叔叔爱个姐们，咱赶紧去拍啊。大果就这么大，9斤，你们可以吃过芒果，喜欢吃芒果，你们就去拍9斤的。9斤的啊，叔叔阿哥姐们，29.9块，9斤，划不划算？你们说了算，叔叔阿哥姐们，这个价格已经很划算了，知道吗？在别人那里都是8斤，在我们这里9斤，知道吗？叔叔阿哥姐们，在我们这里是9斤，别人那里是8斤，知道吗？你们要知道啊，叔叔阿哥姐们。然后我就先下播了，家人们，拜拜啊！阿莫去找一个地方啊播啊，叔叔阿哥姐们，找一个有人的地方去。地方去摆摊啊，我去找一个有人的地方去摆摊，拜拜，叔叔阿哥姐们，爱你们。